怎么又出现这种问题了呢？昨天给大家推荐了德彩育粮拍1发2的活动，可是有同学问你喂的那个是啥呀？不会还有朋友不知道五谷虫干是什么东西吧？这些原生鱼的主食呢，就是这个五谷虫干。至于五谷虫干是啥，这个大家应该都常见。哎呀，不对，不是很常见，但平时也能见到。它就是苍蝇的幼虫啊，不过它并不是有些朋友所怀疑的回收产品，这是人工饲养并且经过了消毒杀菌、低温烘干的。养龟的朋友呢，应该都认识，很多混合饲料里边多年之前就有了，但是混合饲料里边的占比是比较少的，因为之前还是比较贵的。随着养殖规模和技术的提升呢，这玩意儿的价格也下来了。主流的一些颗粒饲料里也是包含这个成分的。对于这些原生鱼来说是非常不错的一款口粮，而且我喂它呢也是为了好玩，它吊在网盖上，这些鱼呢会跳起来攻击。除了特别小的鱼苗之外，其他鱼也是可以吃的，只不过你需要手动碾碎。它除了营养高之外呢，最大的好处是不会坏水，即便是有吃不完的，用小网兜也可以捞走。同时这款呢也是拍1发2的，大家可以试一试。至于有朋友问的埃及吃不吃，我要过2天才能知道，因为我订的10几条埃及呢正在往我这儿赶的路上呢。